是广西南丹白库窑地区的一个虚镇里湖。我们走遍中国摄制组来到南丹，驾车伊始便来到这里，慕名来赶一个夜虚。昏黄的路灯下人影绰绰，我们不禁奇怪，这里的人为什么兴致勃勃要在夜里赶虚呢？他们一排排肩并肩在大街上徘徊，他们在寻觅什么？他们或者窃窃私语，或者轻声低唱，他们在交流什么？日出东方，清晨的八地山下错落分布着几座窑寨，中国窑族的一个分支白库窑就世代生活在广西南丹县里湖、巴胥两个乡和贵州荔波县朝阳窑乡一带，共约30,000人。我们在南丹白库窑生态博物馆馆长陆朝金的引领下，来到了一个叫做蛮将的窑寨，但临近寨门一道草标却挡住了我们的去路。你看今天有个草标，这个草标呢就是这个寨子里面今天要举行这个扫寨的仪式啊，我们就进不了了。你看这草标上有这个刀啊，这是用五倍木做的一个刀，刀上有这个用火灰画的这个刀纹，就是挡住外面的鬼怪不能进入这个寨子的，而且外族的人也不能进入这个寨子啊。寨子里面的人今天从不在家休息，是这个寨子里面的这个禁忌日。刚来就遭遇闭门羹，我们只能远观这个隐藏在大山深处人口只有30,000的族群。长期以来由于大山阻隔，加上他们自己也不愿外出，所以很少有人接近他们，以至于21世纪的今天还保留有许多原始部落文化的遗迹，成为民族学、人类学研究的珍贵样本。外界更称他们是中国西南少数民族文明进化的活化石，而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则认定它是民族文化保留最完整的民族之一。这到底是怎样一个神秘的民族呢？第二天扫寨仪式结束了，我们也终于一睹蛮将窑寨的真面目。窑寨躺在冬日煦暖的阳光里，寨里的人们男耕女织。在这里我们仿佛穿越历史的时空，回到了人类社会的原初时代。山清水秀，屋舍俨然，或者我们真的疑心自己身处桃花源了。白库窑人自称多诺，意思是指瑶族的子孙后代，那么外人为何又称他们为白库窑呢？啊，你看白库窑这个服饰的话，就是这男的就是穿黑色的衣服为主，就是裤子的话就是有以白色为主啊，这个还有这个五个花的这个绣那个花印，女的就是穿那个百褶裙，冬天夏天都是一样的裙子，穿着裙子。但是因为结婚了，就是包有头的，就把这头盘起来了，就是结婚了；还没盘有头的，就没有结婚了。历史上，白库窑男人以狩猎为生，几乎人人都有一手好枪法，早在《隋书地理志》上就描绘了这个古老的瑶族之系。其男子着白裤衫，无中裤；女子青布衫、斑布裙，皆无鞋履。白裤窑就是因为他们的男人身穿白裤而得名。我们正好赶上白裤窑人一年一度的民族服饰展，这一天人们争奇斗艳般亮出自己的手艺和绝活，一比高低。与许多民族日益将自己的民族服装压在箱底不同，
白裤摇人即便在日常生活中也都穿着民族服装，那么这个民族为什么对自己的服装情有独钟呢？我们来到怀里村，几个白裤摇少女正在制作衣服，这就是古老的压花机，棉花就是在这里被除去棉籽，然后抽出纱，纺成线，织成布。这个女孩名叫黎玲，瑶玉名字叫薇，正往衣服上绘制图案。她画得很慢，慢工出细活，绘出的图案很是细致和精美。我们就画裙呢，是首先呢，这个粘杆呢需要加热，加热才可以画得出来。好像我们仔细看这些很小的花纹呢，是用这个很小的刀子呢画，它是由那个线和点呢组合的，像这样子。像我们这裙子的那些花纹呢，这是画好了，然后呢染好了，就用热开水啊，开水把它煮出来，这些粘杆呢就会脱掉，然后就留下那些花纹的痕迹啊。奇特的是，用这种粘膏绘成的图案永不褪色，因而成为白裤摇服饰文化中的一绝。这种神奇的粘膏来源于一种神奇的树，卢朝金领我们见的这棵古粘膏树有300年了，人称粘膏树王。我们想试一试这棵树王到底有多粗，竟然需要6个人才能合抱。那么为什么粘膏树都长成了两头细中间粗的纺锤形呢？不远处，瑶族老乡黎继胜和女儿黎芳正在割粘膏。老头，刚刚这么多洞，这么多洞是拿小斧头来砍着小整个洞，整这个用斧头砍的，要小斧头啊，小斧头砍的，砍的这个呢是一个星期以后呢，有太阳天的时候呢，可以拿一把刀来慢慢割起来。哦，这粘胶就从这个洞里流出来了。洞里流出来了，流到有太阳天就慢慢割起来的，一天割完的时候可能有4-5斤呢。从树身流出的这种汁液，经过熬炼变成了绘画用的染料粘膏。粘膏树学名叫紫苏，属漆树类。由于水土气候的原因，只有广西南丹和贵州荔波等地的粘膏树才可以自出汁来，从而长成这个模样。如今这种纺锤形的粘膏树几乎成了白裤摇村寨的标志。黎玲和黎芳一早起来帮助邻居来跑纱，跑纱是介于纺线和织布中间的一个环节，是将纺出的纱线整理好，为织布做最后的准备。从头到尾要经过10几道工序，前后近1年的功夫。我们感到最为奇特的是，黎玲身上穿的这种上衣外套只有前后2片，后背上就有一个大大的方形图案，这又是什么呢？李湖乡文化站站长黎正军为我们讲述了一个传说。很久以前，统治这一带的是一位尧王，尧王得到了中央王朝的册封，被授予一颗金印，但他的部下有一个外来的军官对金印起了野心，想夺尧王这个权力呢，然后就跟尧王结亲，然后呢不过2-3年就生下来一个可爱的孩子来了，他目的就是要想夺到这个尧王印。他的每次来到尧王家的时候，他总是把这个小孩呀、啊，掐这个小孩这个脚，小孩总是哭不停。那女婿就说：“哎呀，他点着想要的外公挂在堂屋堂，当时那个堂屋就是站在了办理公堂上的那个金印啊，他想要那个东西。”后来呢，恰好尧王过来了，怎么回事？把它解下来，给外公看一看。南丹县广场上的一组雕塑就反映了那个故事。
那个心怀鬼胎的女婿骗走了金印，然后用南瓜伪造了一个假的还回来。不久，这个女婿发动了一场战争，姚王没有了金印，也就指挥不了军队，所以一败涂地，既失去了姚王的地位，又赔上了身家性命。为了汲取这个教训，你是姚王要败，或者是姚王要败，就败在就是借这个印，所以呢，就给这个印总是传世世代代，总是传了，就是为了这个印而败下去。啊，以这个讲的不好听，以后啊，那个姚王呢，他以后啊有势力再把这个姚印夺过来，意思就是这么回事嘛。据说就是为了记住这个血的教训，从那之后，在白裤姚妇女的衣背上便绣了这个象征姚王印的图案，表示勿忘民族的耻辱。但我们又发现，在白裤腰盛装的衣角上、胸襟上、腰带上，还都绣有另外一种抽象的图案，这又是什么呢？今天是逢三，有节庆日，我们也来赶墟凑热闹。白裤腰人很少出远门，墟市便是他们眼中的大世界。女人们忙着采购生活用品，兴高采烈，男人们热情好客，喜交朋友，姚语叫打老童。在色彩斑斓的人流中，最亮丽的风景还是身穿白裤姚服装的少女，她们款款走在大街上，仿佛翩翩起舞的时装秀。夜幕降临，而街上的姑娘小伙子们却又多了起来，原来他们要继续赶夜墟。小伙黎金桥和伙伴们在白墟上逗留了一天，真正的目的还是要到夜墟上看看有没有心爱的人。原来这是正值花季年龄的年轻人结识异性谈恋爱的场所。每年的正月十五前后，则是白裤窑地区最大的一场夜墟。这几幅照片便反映了当时的盛况。他们竞相唱起一种歌，如果自己不会唱，有的就拿一台录音机放给心爱的人听。后摇的群歌应该还分几种，它一种是季节的，在什么季节唱什么歌，比如说是秋天了，他要唱秋天的，秋天季节，就这个季节的歌，到春天的时候他要唱春天的。他还有一些是，比如说恋情歌，他是表达他这个他看中对方，表达对对方的爱慕。他还有一种是思念的，比如说两个已经谈恋爱，但是很久不见了，他就自己唱。思念对方的，唱着唱着，姑娘为何抓起了小伙子的腰带呢？原来如果是姑娘看好了小伙子，就主动抓住小伙子的腰带，如果小伙子也看上了姑娘，就会让他把腰带抓走。但在白裤窑传统的习俗中，往往是姑娘主动去抓小伙子的腰带，这又是为什么呢？其实那样的话，就是女人先看对方了。平时我们男人再多的时候，你根本没有那种想法的，想着去拉人家，是女人的有那种先拉的。
是真的。为什么男孩没有那种想法？本来就是不应该的。不是，以前是女孩子比较主动，以前男孩子比较害羞。当女孩抓你腰带的时候，你什么感觉？感觉高兴呗。女孩子呢，喜欢男孩抓你们腰带吗？喜欢，有点怕。不过如果是对方如果是喜欢的话就挺高兴，如果不是喜欢的话有一点害怕。黑裤瑶的婚姻里边呢，女孩子是比较主动的，而且在这个男女青年的交往过程中啊，如果女孩子拒绝不同意的话，男孩子是没有什么办法，而且如果他要苦苦的还要追求他的话，舆论和家庭会谴责男孩子，所以这个决定权呢在女孩子。为什么是这样一个情况呢？我觉得跟他这个家庭婚姻形态啊，曾经保留了一些比较早期的母系社会的一些残余吧。我们不能用我们现代人的伦理观念呢来看这个问题。这个地方叫打狗河，是白裤窑女孩洗衣服的地方。白裤窑地区自古缺水，沿岸十几里的女人们往往是大包小包的把所有该洗的衣服拿来一次洗净，然后晾干回家。因为多有女孩子光顾，久之这里也成了青年男女约会的场所。白裤窑通行的一种婚俗是男不外娶，女不外嫁，长期以来他们只与本民族内和家族外的异性结合，绝少同外族通婚。据说几年前就有一位进到城里工作的白裤窑青年，无论如何也要回到窑寨找一位姑娘做一生的伴侣，这又是为什么呢？又是一对青年男女结婚了，新郎是蛮将的陆英清，新娘是怀里的李小英。陆朝金受委托做了男方家的迎亲代表，姚宇叫多坎，没有吹吹打打，许多了新娘姐妹们对这位多坎的捶捶打打。这是白裤窑特有的婚俗，是姐妹们表示对即将出嫁的新娘依依惜别之情。捶亲是哀求多坎多留一点时间再走。白裤窑男不外娶，女不外嫁，据说这与那个窑王印的故事有关。血的教训激励白裤窑人奋发图强，自尊自爱，形成了强大的民族自尊心和凝聚力。我们还有一个发现，就是在婚礼的仪式过程中，处处与鸡有关。新娘在那鸡叫以前她就要换装，但是她要进入男的家，她就必须要等确认每一只鸡都进笼以后，她才能够进入男的家。家里边预测这对新婚夫妇今后的过的日子啊怎么样，要用一个鸡蛋来观测，看那个鸡蛋的把头朝哪个方向，来推测这新娘的人品。还有这个看那个鸡的，用一只鸡煮熟了，看那个鸡左右两边的眼睛对应这一对夫妻今后的那个寿命啊，其他什么相关的事情这些都是与那个鸡分不开的。这种婚俗被徐金文称为鸡时婚姻，用鸡确定时刻是古代许多民族常用的方式。但是白裤窑婚礼上与鸡有关的仪式却又是为什么呢？我们来到耕鸡村，正赶上一场白裤窑葬礼。村子里80多岁的何老太去世了，儿孙们为他送葬。葬礼上最重要的仪式就是砍牛。
砍牛的目的是让老人到天堂后有牛耕有饭吃，能过上幸福的生活。砍牛的多少是家庭的经济状况而定，一般一到两头，最多有砍八头的。那么牛在白裤窑的民族文化中又处于一种什么样的地位呢？牛在他们的那个习惯不是他们崇拜的对象，而是他们关爱的对象。他们对那个牛的看法也就像对人一样，认为牛也是有灵性的，它和人的那感情是能够交流的。就是说他要砍，在那个葬礼上他要砍牛，他砍牛的时候呢，他会发现那个牛掉泪了，牛哭了，人也哭，那个悲伤的感染交织着。在白裤窑的文化中有着太多符号性的东西，如窑王印、鸡还有牛，这一切使得我们所要寻求的答案更为扑朔迷离。而南丹县文物考古所所长徐金文提出了新的见解，令我们豁然开朗。再从他们的婚姻关系和他们做的一些仪式来说，他们这是与鸡非常相关了。我们在向那个白裤窑的妇女询问他们绣的那个花的图案意义的时候，他们说那个是鸡。徐金文用衣服在地上摆出了一个图案，我们发现果真是一只鸡，但不是普通的鸡，而是一只白腹锦鸡。像他这样，他这就是那个白腹锦鸡那个披肩呐、啊，这个就是那个相当于那个尾部，这个白腹锦鸡的脚，它就像这个花脚把这样绑起来，它就挺丰富。在这许众多花纹之中，有一个共同的显著的不能更改的特点，就是它这个地方它就有这个鸡的图案。你看，它这是头。这是尾脚，这是两边是刺，同样在脚膀上同样也存在在这里。它主要是银色的，腹部仅仅是腹部和那个腿的地方是白色，所以这就是仿生学用在这个他们的服饰的表现上。可以就是说这个图在他们服饰表现上保留着他们的原始的图腾记忆。徐金文所说的白腹锦鸡是白裤窑地区一种稀有的动物，属于鸡形目，它也像鸡一样定时鸣叫，但如今已经很少见了。如此说来，白裤窑人的服装就是对白腹锦鸡的仿生学设计了，这样许多与鸡有关的谜团也就迎刃而解了。来源专家考证说，历史上的瑶族先祖进行了一个从东往西的迁徙过程，到元明清时期，瑶族已经遍布中国西南各省，形成了30多个民族支系，广西南丹的这一支就是白裤瑶。由于白裤瑶历史上没有本民族的文字，如今研究它可以基于的文献很少，很多情况下我们的认识只能凭借了推理和猜测，因此神秘的白裤窑还有着太多的未解之谜等待我们去揭示。神秘的舞蹈隐藏着破解景颇族历史谜团的密码，远古的神话竟然活生生地存在于他们的现实生活中。走遍中国，带您领略神奇的木脑颂歌，揭开景颇族数千年迁徙之谜。